公园楼。趁热，哎，走开，严贼！刚接到那个捕获严贼的刚那个任务啊，嗯，打完严贼满的直接删掉了。毫无用处，这个岩贼毫无价，好可怜。我的工坊又有惊叹号嘞！哎，我的也有。耐水衣装，水妖鸟。天都被丢了。不要看我。尤其是岩贼的，这位老兄都不给毒击的。天子，在这里能撞的地方是不是只有你突破的？撞吗？只有那一块而已吧，感觉应该是只有那一块。
来试试看。不错的尝试。哎，那就是这一区就完全不行。能去？哎，我怎么掉下来了？能去门口。哎，我自己下来嘞。被挤下来的？不知道，我刚刚在上面，可是我自己下来，我怎么那么暗？我刚刚是什么？浓烟浓的厚了，硬。我来软化它，我感化它一下，你们等我一下。啊好。他要出狱了。这里也不是很好撞啊。对啊，这边至少有，好像也没有。那个熔岩地区都算边界了，没办法，只能去前面那一片墙。我被打伤。吃糖醋鱼了，好吃，年年有余。啊，没了。他说：“哦，这鱼难吃。他”他回心转意。哎，不行，其他汤。等一下，胖同学也来了。胖同学见义勇为，看到人家被欺负不行。哎呦，怎么会丢呢？哎呦，现在什么雪球大战、火球大战？走开！雪人大战吗？阿昌走了，龙爷也走了。这只鱼都不给脚印啊，讨厌。哦，这新招是不是？嗯。
板一堆烫的地方。你要不要出来啊？你要不要出来？我退，我退，你出来好不好？OK， 终于有好撞的地方了。哎，波西什么时候换大腿了？他刚刚偷偷跑回家，还不开麦，你干嘛啦？哎呦！啊，你为什么在哪里？开麦？在打麻将。好，磨刀，受不了了。好不容易把火山点着了，就他跑了。嗯，我看到一个180，有，他去领了，他去领。真的很会吐呢，是白卡吗？这是白卡吗？我看不到骨头耶，说真的。哦，因为足迹没有足迹，所以他没有足迹，那我更新他的状态。我现在跑回来，跑回来看一下有没有。没有，不给就是不给。真是不给。他会传到带废物给我。我有四人力战的捕获熔岩那个熔鱼的任务。你已经快讲完了。还熔岩鱼。啊。才加一点天。这个到底要生多久？没有足迹，还是要让他稍微散一下步。可是我要怎么让他散步？他自己会去，他自己会推轮椅出去晃吗？哎，不对耶，对吼，他一直在里面。哦，他会在里面游来游去，不是吗？他是喜欢卢广仲的歌的那一种。
欸，不是有笛子是增加那个吗？探索的那个，查到足迹还是什么比较多的？啊，那个，我不知道哎、欸。研究，有一个技能是这样。我记得我有一把，突然找不到。哦，你是说吹出来啊、哦？对啊。我真的不知道哎、欸，我是真的不知道。这个要看一下。找一下。就岛中追踪能力强化而已啊。是岛虫的，还是主？还是跟主机有关？不知道有没有新增这个部分。我也不知道，我真的。就那时候有人说金羊的话可以吹出这个音效，然后去捡啊。可以增加调查的东西，那就是金羊的咯，不是原本就有的。青菜啦，青菜吗？没差，就没差，就是大，要列多汁一点而已啊。对啊。高周波跟响周波的差别在哪里啊？高周波是攻击，响周波是音爆弹。哦，后面接一个龙。高周波接龙吧？没有没有，是响周波后面接龙。高周波不是把空中的东西掉打下来的吗？那我忘记，还是我记反？我没吃饭。可能我没吃饭。哎、欸，我可能记反了。有一个是硬爆弹，然后一个是会爆炸攻击龙。爆炸。龙。嗯，办法让他走出来。嗯，不出来就是不出来，出来了吗？就出来了。隔断会有人吃吗？我在想他会不会，他会不会走路，还是他会游回去？游回去了。我记得以前到现在，它就是不会有足迹的啊。我记得我有挖过足迹啦，就是什么熔岩龙的什么翼之类的，有一滩。它那足迹和冰原龙那足迹一样，但超级稀有。对啊。就只能疯狂破坏部位，想办法。拍他就会被丢下来。我、哎、呦我我丢下来了，对啊，我刚刚也是这样哎、欸，我刚刚也是这样子，还是因为他判定我们到界外去了，因为这边是熔岩浆，他投往没有、啊、不会不会不会，而且今天一直发生一件很怪的事，就是我们撞他。让他去撞墙，可是撞了之后他没倒。对对，我今天撞好几次墙，那个龙都没倒。
可是那个墙是真墙，因为撞第二次的时候它会倒。嗯。不过那种状况好像都是发生在太靠近墙，你知道吗？头在镶在墙里面。没有啊，可是我之前都这样撞欸。对啊，因为我繁星都这样撞，所以我也是放心的撞。嗯，怪现象好多。是啊，每次要上去软就被拍下来呀、啊，有什么办法？我软就好了，我软就好了，我的软了。哎、欸，头软嘞、欸！哇，哪位好心人士软的？这个送礼，哎，没送到，送温暖，继续送幸福。下面一位，哎。不上去。哦，我刚刚是冒死的，去做的事。他脚不能软啊，你北七啊，要软都软到尾巴。对啊，抓脚会上尾巴。对啊，我刚刚也是抓脚上尾巴，我以为是烂判定而已。跟睡龙一样啊，睡龙不给人家软腿的，然后接超一直狂骂我，教主软腿，我说干，教主不到腿哦，你软。我蹲不上去，我要变废物了。就叫你装心眼哦，哪是不装心眼？不是，是我的那一根渡不上去。哦哦哦！啊，但是你不装，我不装心眼的话，我会哭哎，我会狂弹。我不装啊，我就直接泡了。我就烂。大家一起刷骑乘。来了，哎、欸，我的普通瓦斯挖工，我就别走，我就别走，我的人不会过来。红好小子、啊，阿红，阿红在哪？阿红，你们杀来的？阿红，你还是离开好了。我被阿红打死。好了，撞爽没？打哥啊！走了，他走。多了吧？瞬移，在脚上。他被瓦斯炸起来了，哈哈。东西，我有点在石头里面那个。我呀，你这是从切的进去哦。
我打击冲那里，打到你。啊，我是说，他不好晕啊。是不好晕。对啊。我刚只晕到一次而已。哎。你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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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不该跟你抢的。不知道，我勾搭背，跑到屁股，没事没事。你看，猛牛龙啦，处理一下啦。下回猛牛啊。我把猛牛龙在搞事了，是不是？嗯，他撞我。好，我帮你解决他。长枪骑乘子也太高了吧！啊，真的很高、哦。哎、欸，我自己又掉下来，你看。你哦，你真的跑到界外去了哎、欸。对啊。然后我就强制被踢下来、啊。哦，好。怎么？好屌、哦。好这好鸡掰的那个设定哦，哎。对啊，刚就是倒到那个墙壁里面，我就下来。哎呀，哎，啊、哦，这什么地方你那么讨厌？啊，为什么一堆凶爪龙的东西啊？刚刚有来过。哇，我根本雷格尔嘛，在平台跳来跳去，左平台跳完跳右平台。走开！你们这些猛牛龙。哎。哎、欸，没有扑倒成功。哎、欸，他是不给拍脸的啊！看不到骷髅头，有 nice 啊！刚刚不是也是看不到 nice 自己放陷阱？那我刚看到白卡而已。有啊，刚那一场是有看到白卡，可是我没看到。哦，我怎么没看到白卡？为什么你们看得到，看不到的？刚刚也有看到啊，因为他就掰了一下，然后他就回来吐我们。对啊，还会被中断。人也没了。嗯，好，喝个热饮。好。你冷的跟热的都喝会怎样？不会怎样、啊。不会怎么样。两个都会带就对了，好白痴哦、喔。啊，最近几场我都这样喝，你没有注意到？我没有哎、欸。我有。我想要会不会消？我就说一定要配温开水啊。有印象了吧？走开，大猛牛龙！等一下的我大猛牛龙他不爽。给。等一下回去那个调查那边已经很多，很多他们的调查。嗯，删光光。
飓风啊，涂冠龙、啊，对啊，涂吉龙啊，锵锵锵锵！我就不要推来推去，我有点，我不是很爽。我有一点很爽。我说，不是很爽。哦。啊，旋转的。要抓抓看吗？好，我放一边那个，就有那个补给用剑。哎，可以抓了，看不出来的。This。哎，我拿那个新道具叫龙月龙的上，我没拿过。特上旗，脉冲准备，持续二，持续二，没，我没有看到龙岩龙的调查上升的那个，没有。我去看一下加多少，我去更新一下它。没更新。真的假的？嗯。有我的有哎、欸。我的没有。不是我的更新不是指升等啊，就是指那个进度条跑多少。哦。我的应该算有吧。那就是不足一等啊。对啊，跑了大概三分之一，再多一点。继续打、啊，打到七等为止。好智障哦，这只龙。哎呀。没看到啊？没看到什么？我说底子啊。哦，你那个能力叫什么、啊？好像就只是导虫强化了、欸，好像不是。我怎么记得有？有一个啊，是技能的。对啊，护食是有。护食？嗯，护食有。护食那个能力叫什么？它是跟。好像是什么研究之类的，它是跟导虫强化绑在一起的。从最后一个找，应该找得到，开始找。Hello。调查达人那个吗？研究者。嗯嗯嗯。更容易调查及研究魔大型魔物。嗯。我看一下部位有没有。那个感觉笛子吹不出来呢，感觉是玩具耶。而且这个护士还要消耗夜镜龙的宝玉。
真的是蛮会耗的呢。宝玉还好啦，宝玉已经不重要了。可是只有九颗，也就不少。搞研究者。狩猎。哦。猎人头盔。旅团靴。这是瑞尔四的东西，跟瑞尔六。瑞尔四五六。哦，高周波才是硬爆弹啊，响周波是爆炸的那个东西。哦，所以后面才会接属性。嗯。驯龙的有导虫追踪力强化，可是应该不是那个。等一下，好，可以。没有哎、欸，我没看到任何一个